这个就是图坦卡蒙的黄金棺椁了，纯金打造的。神奇之处就在于它不是来自于地球的铁元素，所以它是1万年前的陨石撞地球留下来的陨石碎片。我又看到咱们另一幅那个纸缩草画的图了，哪里？在这儿呢，你看。重要的东西丢失了，就是他的脸，还有很重要他的名字。图坦卡蒙陵墓当中一共出土了5000多件文物，而这当中最值得看的一件文物，其实并不是他的黄金面具，而是一件很普通的匕首，一把小刀。现在带大家进去看一下，排队吧，走吧。没想到会有那么多人来看。你看，里面就是图坦卡蒙的一些重要展品的一个小展厅。还限流了。限流。这个就是图坦卡蒙的黄金棺椁了，纯金打造的，110公斤黄金。这细节雕刻的太好了，发现没有？不敢相信，一个19岁就已经去世的法老竟然就已经拥有这么多宝藏，这么珍贵的宝藏。不敢相信，要是其他法老都没有被盗的话，天哪！我估计50个埃及博物馆都放不下。你看绿松石跟青金石这上面镶嵌的。天哪！这个鹰的脚，你看抓着下面那个。连那个细节都做出来了，对，太好看了，太好看了！除了太牛了，我都找不出形容词了。这个呢？这个是套在刚刚那个外面的那个棺椁吗？对，套在外面1层的。哦。它套了7层棺椁。我天！这个更大一点，就套在外面，1层1层，跟套娃一样。底下放了个镜子，你看得到底下的那个细节。所以俄罗斯套娃的灵感不会来源于这儿吧？就是来源于这里。真的呀？真的。我们买的那个阿努比斯那个套娃，灵感来源就来自于这里。对。我们去看那个来自于外太空的文物吧。好的。就在这一边。我们最想看的就是这个匕首，它是在图坦卡蒙的那个木乃伊上面发现的，就紧紧贴着他那个木乃伊，它应该是图坦卡蒙生前最爱的一个东西了。这是一个铁匕首，大家可能觉得有铁铸成有什么了不起的，但是图坦卡蒙生活在青铜时代，铁器时代直到图坦卡蒙死后1个世纪才开始，所以这个匕首到底是来自于哪里呢？日本的研究员为了了解这一把匕首的制造还有起源，就把这一把匕首进行了非破坏性的化学分析。他们发现这是典型的一个8面体铁陨石，里面有11%的镍和0.6%的钴，这个水平的镍含量跟陨铁是相当的。我们从图坦卡蒙馆出来了，里面实在是太多人了。对，那个匕首的神奇之处就在于它不是来自于地球的铁元素，它是来自于外太空的。哇塞！所以它是1万年前的陨石撞地球留下来的陨石碎片、残片铸造出来的铁。天哪！所以你能明白为什么它是图坦卡蒙最喜欢的一件物品了吧？现在我知道，就死的时候还要把它带进坟墓。对啊，还要作为贴身物品放在棺椁里。这也为什么它要放进那个小小的碗里边珍藏起来，因为这件就是来自于外太空的一件文物了。天哪，简直不敢想象！那个时候的人看到那个陨石撞地球的那个东西掉在地上的时候，简直就是神送给他们的一个东西。他们当时一定是觉得是神赐予他们的，所以这个匕首他们也称作神的礼物。太贴切了。这个就是我觉得整个博物馆里面最神奇也最值的，甚至比黄金面具还要更加的确是这样。牛逼的。了解完了以后，你会发现真的是这样。这个是华盖阿努比斯，就是在图坦卡蒙墓里面发现的，它是华盖的一个设计，它就是保护着图坦卡蒙那个灵魂。上面是华盖的。哇，还真是哎，这有点超前了。它可以整个往后挪，然后就可以打开了，超前设计。古人的智慧。你看图坦卡蒙的那个座椅后面是图坦卡蒙跟安赫塞纳蒙，就他妻子，他们2个人恩爱日常，刻在了他的那个椅子上，黄金座椅。好漂亮啊，那幅画，画得栩栩如生，他们2个的夫妻日常。对。我又看到咱们另一幅那个纸缩草画的图了。哪里？在这儿呢。你看。太好看了，就是咱们那个送花的那个画面有2个，对，一个是金色的，还有一个是限量款，对，太好看了。这是那个安赫塞纳蒙给图坦卡蒙送花，对不对？对，
他们俩可真亲密。所以这幅画的来源就是图坦卡蒙的这个宝箱。对，现在被我们发现了。在埃及会看到很多这样子的莲花还有紫桌草的图案，这个元素呢，他们把它做到了很多饰品里面。这个是在哈利利市场买的一条手链，也是莲花的图案，很漂亮。这里有莲花，这边都是莲花，可以看得出来莲花在埃及所代表的重要意义了。在我背后这个展厅就是我男神的展厅阿肯纳顿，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请过来看一下。这个是阿肯纳顿的那个冠，你发现这个冠很重要的东西丢失了，就是他的脸，还有很重要他的名字，对吧？他的脸跟名字都没有了，是被祭司他们给涂掉了。对，就因为他把多神教改为一神教，一个很极端的宗教改革，让那些祭司对他恨之入骨，就把他那冠外表的那个脸还有名字都划掉了，让他无法复生，特别惨。对啊，但是正是因为这种改革，我们才觉得他好酷哦。对，创新利益的改革，所以觉得他很酷。你看，这都是他雕像，帅不帅？太帅了。创立神教的证据了，就在这里。哎，之前我买的那个石板画就来源就来自这里。我发现他们古埃及人对于美，对于人体的那个美的追求，已经跟现代人是一样的了。你看为什么这么说？他们那时候的雕塑就已经是大宽肩、小细腰、倒三角，然后还直角肩，你发现了吗？还真是。大长腿。所以他们是有练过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你看他们还腕线过裆，说明显现他们腿很长。什么意思啊？腕线过？腕线就这个地方垂下来的时候是在裆部以下，就说明是腿很长，身材很好，这是一个选拔模特的一个标准。哦，所以那个时候已经开始是模特身材了啊。所以你平时有偷偷健身，对不对？哦，对。怎么这么了解？很可惜我没有这样的身材。没事儿，你有这样的脑子。充满肌肉的脑子。我们参观完博物馆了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呢，萌萌还买了一个丑萌的法老娃娃，大家看一下，有点像听泉，发现没有？可像了，对不对？有点开门啊。然后我们终于在哈利市场，就是我们看了那么多家雕像馆之后呢，终于找到了一家有做这个拉美西斯2世小辫子的，不是小孩子时期的那个雕像了。赫鲁斯守护着的，而且做的特别像哎，他那个脸很圆，很可爱。我们之前看的那些雕像做的都是锥子脸，然后就是不像的。对，只有这一家是像的。之前我们看到其他家做的都很奇怪，很丑。这家是算还原的比较好的了，但是所以我们买了2个，但是这个赫鲁斯的尾巴这里裂了一点点，对，微瑕吧，微瑕，0.1%的瑕，还能接受。对 ，OK， 今天的博物馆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看我们的视频呢有学到一些有用的知识吧。我们在埃及掏了很多精美的东西，包括这一大堆了，就是大家如果有喜欢的话，去我的橱窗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支持一下我们。然后我们明天就准备回国了，回国之后就看得到半斤嘞。看到我们的小半斤，可爱的小半斤。OK， 那我们就差不多回国之后再更新视频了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各位，拜拜。